回归到电影版复仇者联盟之时，身份已由漫画原著的第一代矮侠 Tankman 变成第二代的 s c o t l a n d 而且由色匪逐步迈向英雄之路的戏剧性设定不变。此时刻意要为这个本来卑微且微不足道的角色循序渐进地引领到浩瀚的 Marvel 英雄宇宙，给一直默默耕,耕耘的流蚁们广传明天会更好的正面信息。星 Prototype 上。 Final product may be slightly different. Thing product details could be subjected to change without further notice. 2015 Marvel C 2015 Hot Toys Limited. All rights reserved. Sale ga 1480 USD, original 1430 ，相继于大银幕强势集结后，各个英雄奇侠与战御勇同时。战场发生的地点亦逐步由地球扩展到星域与整个银河系，还甚至会将身体能放大缩小的 c a n t m a n 般，需要穿梭中横于大人国与小人国的战斗之间。Hot Toys 电影版 较易令观众投入和引起共鸣，加上 Ant-Man 能放大缩小的特性，令他在战斗模式缩小后时的画面紧张刺激之余，也增添了多重趣味，带给观众们的视觉体验也比近期的 Marvel 电影系列新鲜得多。即使这个角色对香港朋友来说会相对陌生，但随服 G 事情即会因应之前各部电影作重新接轨。 初代 Ant-Man 真身 Hank p i m e 会被安排连接到八零年代，并与 Howard s t o c k 及 Peggy Carter 等神盾局创始成员互有牵连。说不定 Tony s t o c k 在《奥创纪元》中所编写的人工智能程式，有部分元素也是传承自父亲与 Hank p i m e 昔日的研究基础。势不可挡、体型能放大缩小的 Ant-Man，以 Avengers 等级的英雄角色来说。 其趣味性绝对凌驾于异能、神力等战斗实力之上，而且人物的背景性格较为贴近群众，为他说故事无疑要比亿万富翁及天外来客更有说服力，也更易取得大众共鸣。Hot Noise 制作 e n t Man 人偶所得到的体验与其他复仇者相比的确不太一样。在外形设计上，全新的电影版 e n t Man 造型。 观感上其实很像日本的蒙面超人战斗服与头盔的细节亦特别仔细精密。在生产上涉及很多复杂性较高的技术，服装的复杂设计要制成一六版本时，需要面对的问题，如兼顾可动性及组装上各项装备配件等，都要配合更繁复的程序和工艺，才能将原版戏版的特征准托还原到一六版本之上。 加上这角色经常会以迷你形态的模式进行战斗，所以要处理体积小巧的 Ant-Man 时，高约三厘米，于涂装制作上所遇到的困难实在不少。当然，一六 Ant-Man 这个系列的角色会陆续有来，除了死的 Yellow Jacket，更会有一些具代表性和充满玩味的其他比例作品相继登场。电影版 Ant-Man 的头盔设计。 绝对比漫画原著有型得多，不论造型细节、具金属质感的旧化涂装及具有亮灯功能的双眼，精致绝对到与人叹为观止之感，能如实展现头盔情半开古 A 的模式，配合由球状主理的第二代矮侠 Scott Lang Paul Rudd 饰演一六头雕，以更精密复杂的一体化部件突破以往范畴。 连接头盔与背部的两条幼细喉管，以独立组装形式接上，并不会影响可动性。而彩烫压模式将造型胶件先压印于仿皮上，再进行裁剪加工缝制出来的战衣，制作难度及技术再次突破高峰。具十足层次感的套装，亦令上身护甲的肌肉力量感展露无遗。造型设定风格甚具日式特色片味道。 加上角色结合昆虫为主题，令观感与蒙面超人更显相似。就如外形与功能都似《捉 Rider》的变身腰带，系于腰带两侧的小盒，各可存放两樽用作变大缩小的药水。腰带本身亦会采用像《D X 一二 b a d m i n t 腰带的脸带式结构配合制作，令贴服度及观感更流畅自然。配件方面。 因体型缩小后的 Ant-Man 已属一件极强武器，而且他手套上的抗件已可掌控身体及战斗服的放大缩小功能，所以并没配上枪械等额外的随身装备。故除了一个高约三厘米的迷你 Ant-Man 雕像、专用地台及七款造型手掌，就只有两个放大缩小飞镖及两个由 Stock Industries 研製的变轨式炸弹。 Secret Base, Hoàng Ngọc Ni, Tân Độ, 582-592, Sơn Hòa, Trung tâm 20, 37223,988, www.facebook.com, Check Secret Base. 尼宝咁去开 secret，拍 s text，Mr. Pay for two heart，去晒《伊零一》动漫接吉星，讲住注目到永远圣人一筹的动漫吉祥物与 cosplay，近日热集各大传媒的风气，即使有点不明所以，但却仍能成功制造话题，证明向大众卖萌卖可爱的举动的确有得谂。女同写真灵异，正因为这种宣传手法大行其道。 加上每年一度的动漫节开锣在即，更令各大专门制作 masket 公仔的公司忙个不亦乐乎。Christopher 虽然平日工作的确很忙，但因为自己实在喜欢动漫文化，也觉得 cosplay 或 masket 这种推广方式还可以玩得更尽，所以今次尝试以实验方式，将一些更复杂的 masket 制作技巧套用到这个 Iron Man 身上。 顺道穿上这套服装，走进动漫节购物，切身处地感受一下这个城市的临场气氛，从而找寻更多创作灵感。文浩，mask t 达人以及长物 mask t 作宣传活动主角的现象日趋普遍，连带以动漫角色为主要造型的 mask t 在制作技巧上也越来越复杂。 今次以 fans 身份为自己度身订做了这套 Iron Man 特别战衣的 Christopher，也是因为想向难度挑战，才会决定今年以这身造型杀入动漫节抢购心仪产品。Christopher，我一向喜欢动手制作手办模型，从中也学懂了很多制作技巧和物料应用的知识，所以当工作上有机会接触到 mask 制作者们工艺时， 经常都会想到将一些意念和技术应用到作品之上，但由于大部 project 都要依据客人的要求，按照原有的造型及设计进行制作，所以只有纯粹以自己的兴趣和意念出发，才能将心目中的构思实现出来。这个取材自 Q 版 Iron Man 人偶的 masket，在造型细节上的复杂程度。 都与大部分外观偏向浑元简约的作品有较大分别，结构上有点像砌模型一样，需要将多项部件组合起来，又要兼顾内部如风扇、灯饰系统及电力装置等，所以最后看建作品,品真的能够完成时，特别有满足感，系出名门 Christopher 能如此热血地成功制作出一个如同放大版人偶的 m a s k e t 背后全靠印师 Helen 的支持与鼓励，而这位前后制作过许成毅电影新作《作《妖记》、大激地 B B d 及刘德华的《And o x 等 masket 公仔的大师，原来就是行内知名制作单位 Full s i g n Workshop 的主理人 Helen。多年来我一直主攻舞台服式的制作，直到十多年前获旧老板的提携，给我机会接触 masket 公仔的制作。 从而让我能够在这个范畴顺利发展至今时今日。所以当年青一辈想要提出什么新主意，或是希望尝试什么新的技术时，我都会给他们全力支援。毕竟每做一件事都要全程投入才会成功。像我们制作 m e s k 的，本身必须对动漫文化有一定热青，愿意投放更多心血去钻研技巧、物料及工艺。 方能令作品不断得到优化和进步。还记得约十年前自己首个 masket 作品被送往拉斯维加斯，还有亲眼看见作品在海洋公园里向公众表演时，真的感动得泪流满面。这种喜悦就如看着亲生子女一样快乐和满足。问号 masket 制作四部曲其实只要有决心肯坚持，要制作一个 masket 公仔并不困难。 因为一般材料都能够轻易在市面购买得到，甚至如 Helen 所说，很多家居用品如沙机、餐盘盖等，只要动动脑筋都可以成为 m a s k e t 公仔的一部分。Step 一，首先当然要选定制作 m a s k e t 公仔的造型，然后再以定体积大小与结构，再选定所需材料。Step 二，以纸条及胶膜制作屋及样本。 设定好比例及外观线条，让成品的准确度建构出一定基础。Step 三，设定所需布料的裁片数量，制定纸样，并取决以原色布料或是需加工印制的布料配合车缝步骤。Step 四，当纸样或以以佛胶垫制作好的立体造型完成后，便可将外层部件套上，并将风机等组合起来。文浩。 动漫吉祥推介进入最后倒数阶段，将于本周五强势开吹的动漫节，相信又会人山人海。听说今年会以 Star Wars 及 Marvel 为展览主题的 Hot Toys，已引来大批星战及 Marvel 英雄 c a s p l a y e r 到场外，就连 Makeup、er、专家 Christopher 也要趁趁热闹乔装成 Q 版 r y a n Man 入场扫货。

者联盟万用袋套装每套一百二十八美元，蚁合计时宝链放大镜套装每套六十八美元，蚁合八达通证件套及行李牌每套七十八美元。复仇者联盟休闲袋链挂饰每个一百一十八美元。发售日期：二零一五年七月二十四至二十八日。发售地点。 Wan e 15 x 16 hot Toys, Mr. Pay to Mr. Pay RT villing yit special strengths for sign workshop www.fusionworkshop.com.hk